港二手楼价高企，但成交量却持续收缩。根据中原地产数据，今年八月十大蓝筹屋苑的二手买卖合约记录得313宗，总值27.18亿元，较七月分别下跌 12% 及 15%， 数字创八个月新低。另外，有媒体引用代理资料显示，二手成交量缩减程度更为明显。全港五十大指标屋苑八月份共录562宗二手买卖成交，按月回落 35.8%。二手楼成交量大为收缩原因。首先，楼市亦受季节性因素影响，如暑假及有奥运比赛盛事，家长忙于为子女安排节目，有可能影响楼市交投。其次是媒体铺天盖地报道楼价将破顶，业主心有忧虑，令买卖双方议价空间收窄。在楼市上涨中，由卖家主导了市场，令买家犹豫兼要再算计购买成本。更重要是香港市民更快速地离港，带走资金的同时亦令楼市产生下行的预期，加上之前库存楼盘已消化得7788，因盘源再收缩，更容易出现量跌但价升的情况。经济博士罗家聪日前在立场新闻发表题为《清洗与共富》一文中提到，现在香港大批人陆续移民海外，绝对是中共所乐见的。就算这些港人家庭买了层楼，然后带着八九位数的钱走，在中共眼中都是湿湿碎，就当是留给香港人一些上路的盘村，免得家家户户身无障物，就如阿富汗人走难般难睇。这个是中共免人口实的必要成本。现在关键问题是中共要共富，哪些人最富？明眼人一看就知道，富豪的天量不动产没得走了，唯有摇尾乞怜为求保命，毕竟钱财身外物。罗家聪表示，君不见那商铺家族不计赚蚀狂沽，家族还 OK， 大企没有这只歌了，定是待命拯救濒临倒闭的六企。大陆网络早前封存一份限籍令的封杀名单，谢霆锋等艺人均榜上有名。虽然封杀名单未得到证实，但谢霆锋已率先表态，称自己正在度申请退出加拿大国籍。有网台节目指，谢霆锋的做法不过是缓兵之计，而他真正要做到的反而是保本保命，在未被当局封杀前将资产转移到海外。八月底，大陆传出一批将被封杀的艺人名单，谢霆锋亦在名单之上。名单称，中国国家广电总局准备推出限籍令，限制外籍明星在大陆登台，再不能够在中国的舞台上大肆捞钱了。9月5日，谢霆锋接受央视节目访问，对于被外界质疑其加拿大国籍时，谢霆锋称自己是中国人，正申请退出加籍。网台港灿会馆指，谢霆锋在名单之上如坐针毡，因此主动表示自己申请紧退出加拿大籍。节目指，对于香港人来讲，当然不接受谢霆锋的说法，因为谢霆锋乃共怕死，而且申请几耐没人知。谢霆锋说申请紧，填紧张表都是申请紧，找个律师递表都叫申请紧，老老实实讲紧这么大件事，应该在阳光之下做才是，不是求其讲两句交功课就算交差。节目仲指，在华的加拿大国籍人士都存在危机，因为孟晚舟人在加拿大，对共产党来讲，能够捉到几个加拿大人作对冲，当然是上算啦。对于谢霆锋退出国籍之说，节目分析指可能是缓兵之计，认为谢霆锋可以在此期间将大陆的财产转到海外。谢霆锋要处理的不外乎房产或者个人财产，如果钱还在大陆，能不能够合法地汇出香港，难度非常之高。至于香港的存款应该还是安全的，趁当局还未正式针对谢霆锋，节目建议他尽快将钱转移到加拿大。节目认为谢霆锋天性反叛，16岁就签英皇娱乐卖身替父还债，一个这么反叛的人拥有外国国籍，是不是会乖乖地任当局唆摆？他现在真正要做的反而是保本保命。谢霆锋退国籍宣言只是缓兵之计，有没有可能？有，因为按照加拿大法律，如果一个人退出加拿大国籍后，将来他还可以再重新申请加入加拿大国籍。2018年明报就曾报道过，联邦移民部发言人韦瑟表示，根据加拿大公民法第九款，一个加拿大公民要放弃国籍，至少必须符合三个条件：一、已经是其他国家的公民，或者已经获得外国接受，
謝霆鋒香港出世，有香港身份證，符合呢個條件。二必須年滿18歲，係個成年人。現年41歲嘅謝霆鋒當然滿足呢個條件。三目前唔住喺加拿大，遊走於內地同香港之間嘅謝霆鋒亦滿足咗呢個條件。維瑟仲補充表示，如果一個人正喺度被加國政府取消公民資格嘅過程中，就不得提出放棄。另外，如果退出咗加拿大國籍，咁就包括永久居民身份等都被取消。退出國籍者就冇咗任何加拿大身份。至於退出加拿大國籍後點樣先能夠重新入籍，加拿大移民部發言人維瑟話：首先需要重新申請永久居留簽證，其他條件包括曾經係加國公民，申請恢復之前兩年內至少以永久居民身份在加居住咗365日。申請恢復之前已經報税，申請時具有未來長期居住加拿大的打算。最為香港人熟悉的退出加拿大國籍後又重新成功變回加拿大人，是香港前立法會委員鄭經翰。當年鄭經翰參加香港立法會地區直選時，因為按照立法會直選的規定，參選人不能擁有任何外國國籍或居留權，因此鄭經翰選擇退出加拿大國籍並且獲得批准。不過大家知道2018年鄭經翰回流加拿大退休，公開資料亦顯示鄭經翰目前的國籍是加拿大，因此謝霆鋒會不會暫時退出加拿大國籍，等風頭過後或者如分析所說地處理好在香港大陸的資產後再來重新申請加拿大國籍，我們拭目以待。有分析認為謝霆鋒的退國籍宣言似乎亦間接證明了坊間對大陸娛樂圈限籍令的傳聞，因為如果限籍令只是空穴來風，外國國籍並不影響到一個藝人在中國大陸的發展。一般來說，這個藝人無需多此一舉高調宣布自己要退出外國國籍，除非這個人真的有非常高的愛國情懷。不過藝人到底是愛人民幣還是真正愛中國，大家心照啦。另外謝霆鋒宣布退出加拿大國籍，亦令一眾在內地找人仔的外籍愛國藝人出了一道難題，要不要跟謝霆鋒的風？不跟，在大陸現時的政治大環境下，不向黨表忠心，恐怕將來揾食艱難。跟了就要放棄千千萬萬普通中國老百姓夢寐以求但卻求而不得的外國國籍，代價是不是太高？而且誰能擔保放棄了外國國籍，中共就能夠賜你免死金牌？吳亦凡加拿大國籍照樣被中共投入中國監獄，因為中共隨時可以反面不認人，就算真的退了加拿大國籍亦沒有保證，一點都不值。因此有人奉勸謝霆鋒真是傻，還不快點逃到加拿大，賺的錢都足夠過一世啦，留在中國隨時都被清算。日前李光滿的文章被80多家官媒洗版式轉載，一時間成為評論熱話，不少評論認為二次文革再次降臨。香港時事評論人蕭若元認為不存在文革之說，蕭若元指沒人可以挑戰習近平的執政地位，習近平20大連任完全沒有問題，因此習近平不存在多年毛澤東奪權的問題，但是習近平硬是覺得無論自己做些什麼，黨內總有人反對，跟他立場不一致。蕭若元解釋說，在習近平的角度，每次推行一些政策總會遇到阻力，這些人是腐敗分子、特權階層和官僚主義分子，這些人永遠不會正面和習近平作對，他們陽奉陰違，而且人數龐大，習近平難以將他們一網打盡。目前中國科技巨頭如阿里巴巴、騰訊的規模和資產已經超過國企，令中國成為資本家主導的社會，直接威脅到習近平的政權。同時習近平還發現有股勢力在掩護這班科技巨頭，黨內有人和資本家勾結，這堆人和黨的步伐不一致，怎樣對付這班人呢？蕭若元指習近平過去的反貪腐運動未能完全打擊這批人，因此現在要採取一種刀刃向內的刮骨療傷手段，發動群眾清除這班人。蕭若元認為這樣就是習近平清除黨內暗中反習派系的手段。9月6日在香港證交所上市的電商巨頭京東發布公告，其高層人事變動，委任京東零售首席執行官徐雷為京東總裁，負責京東集團各業務板塊的日常營運和協同發展。雖然京東未有改變創辦人劉強東的董事會主席兼首席執行官職位，但京東明言劉強東會將更多時間投入到長期戰略設計、年輕人才培養及鄉村振興事業。
意味刘强东会减少京东日常营运的工作。除了职位即时生效后，京东宣布京东健康首席执行官申利君将接任京东零售首席执行官，金恩林上任京东健康首席执行官，即时生效。京东表示，徐雷自2009年加入公司，历任京东零售的销售和营销部门多个领导职位，包括营销及品牌负责人、京东无线业务部负责人以及平台营运负责人。2018年7月出任京东零售首席执行官后，负责京东集团零售业务的发展、营运和策略。京东指，徐雷带领京东零售连续三年实现高质量的增长。公开信息显示，徐雷是北京人，在军队大院成长，但是关于徐雷的家世及他毕业的院校，网上找不到公开的资料，京东发布的公告中亦未提及。在加入京东之前，徐雷曾负责联想集团品牌及各产品网络推广工作，之后在好爷广告公司和百丽电子商务任营销及营运方面多个高级管理职位。有消息指出，徐雷的家世背景并不是普通人，和中共前高层人物有关。去年7月，有人在微博发文，贴出徐雷和中共十大元帅之一的徐向前照片，暗示徐雷将成为京东接班人的原因，即徐雷是徐向前的孙，之后海外媒体曾多番报道。加入荣誉会员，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